动就是那最适合的最后一步策略五七二的洪家慧哦，已经进行到最后一步了，太赞了哦！好辛苦一天了，经历了大热天，好今天又要毛毛雨，大雨。参加拉力赛，我可以看到下巴一定是受伤的啦。不过喜欢赛车运动就是这样，一点点伤不是问题啦。This is Porsche, come in。但是你如果开拉力赛，都要有维修的打算。OK 的啦。因为我觉得没有必要啊。